到资深媒体人赵少康申请回复国民党籍，展现角逐党主席的企图心，这也让党主席的参选资格再一次的掀起讨论。而前总统马英九今天也对此发表看法，一起来听他怎么说。前两年因为这个党主席补选，参加的好像有六七个之多，为了怕这个有人头党员呢，就特别规定，这个投票人有需要有一年的党龄啊，也适用于候选人。所以才会出现这样的情况，所以实际上在原来正常的情况，选举党主席啊，他的要求就只有他必须要具有中央委员或者中央评议委员的身份，当时是并没有一年的规定的，所以我觉得法规是有这样的规定，但在适用的时候有没有弹性呢？这应该是由党主席跟中央委员会去决定。好，可以听到马英九他是说明了参选国民党主席的法规，他也表示法规的确有一年的党龄规定，只是适用时还是有些弹性，应该交由党主席还有中央委员会来决定。同时他也乐见党员愿意回娘家，但是国民党还是有一定的制度，至于是否能因人设事修改内规，应该交由党内中常会来决定。